别难想象，如果每天没有你，我应该怎么过？俊浩死了，小优，真的死了。小优，난그녀를평생지켜주고싶다는충동이들었다왜계속不回来？小优知道了不得杀了我？请继续替我保密。小优，나때문에많이슬퍼했을거알아너에게들려주고싶은얘기가있어단한번도여길떠날생각을한적이없었다샤오요를만나기전까지这一点你说的好彻出发开门啊全世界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失恋안갈거야그애가날날좀더빨리잊을수있도록너미쳤어샤오요我哪儿也不去了嫁给我吧。